高启强为什么能从底层杀出来？是他够狠、够黑、够虚伪吗？都不是，是因为他身上有三个普通人没有的优点。这条内容很干，建议你点赞收藏，耐心看完，对想白手起家的兄弟姐妹们呢，或许有所启发。虽然电视剧《狂飙》已经大结局了，高启强呢也罪有应得，但为什么那么多人对高启强这个角色意犹未尽呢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他来自于底层，在没有资源、没有文化、没有背景、没有人脉的情况之下，他是怎么做到一方大佬的呢？我分析了一下，除去违法乱纪的部分，高启强的逆袭之路啊，起码有三点是值得我们普通人学习和借鉴的。好，重点来了，高启强之所以能够逆袭，一借势，二好学，三伪装，这三个他都玩得很溜。首先这第一点，借势找靠山，我感觉这是很多底层人的天赋，而不仅仅是高启强的。但和其他人纯粹吹牛拍马不一样的是，高启强每次借来的势能啊，总是能够落地，有点鸠占鹊巢，万物不为我所有，万物皆为我所用的感觉。你说他空手套白狼吧，但他确实能够落地，而且是越做越大，这个就很厉害了。你看看啊，为了保住卖鱼的摊位，他借安心的势；为了逼死徐天，他借龙虎兄弟的势；为了实现身份的蜕变，他不仅能够下跪认陈泰为干爹，还借了他的势娶了他的寡妇女儿，真的是买一送一，一步到位啊。最后呢，终于成为了强盛的实际掌权人。这一路向上爬山的过程当中，高启强为什么总是能够借势造势，最后能得势呢？原因啊，在于他的第二个优点，就是好学和对知识的活学活用。因为他相信啊，知识能够改变命运，而且他是一个执行力很强的人，非常善于抓住对手的弱点，所以啊，他能看到趋势，然后顺势而为。高启强呢，他的文化程度不高，但是他厉害的是，他读书啊，却能够真正做到了学以致用。有句老话说得好，不怕流氓胆子大，就怕流氓有文化。高启强的这一路走来，对各种知识是有样学样，一本《孙子兵法》被他用的是炉火纯青。我记得《孙子兵法》里面说啊，归师勿恶，为师宜阙，穷寇勿破。当高启盛恶狠狠地说要把李有天打到服为止的时候，高启强就用了这句金句，告诉他的小弟啊，要小心困兽之斗。那个瞬间，我感觉高启强已经完成蜕变了。从这一点，我们不难发现一个规律：你要想从底层杀上来，第一步是争勇斗狠，抱大腿赚体力的钱；而第二步呢，就需要虚心学习，把书里的知识活学活用，赚脑子的钱了。高启强在卖鱼的时候，他确实是个光脚的，而后来呢，他又邪了，就必须维护一种体面。所以记住啊，智力提升绝对是一个人对现有财产的风险保护，因为脑子不好使啊，认知上不去，他就守不住财。第三，伪装。高启强真的是个老演员了，真真假假、虚虚实实的那一套，他玩的比谁都溜。当高启强赚到血淋淋的第一桶金，为了爬上更高的位置，他居然开始装低调了，一个劲的为自己的洗白而努力。所以呢，他表面上谦虚和蔼、平易近人，实际上呢，虚张声势、以假乱真。这一点啊，你从他过去嚣张跋扈到后期低调内敛的穿衣风格，你就能清晰可见。他已经从《孙子兵法》里面悟到了不战而屈人之兵的道理。另外，高启强比普通人厉害的是，他善于分析别人的心理，并且能够迅速地判断每个人的弱点，从而充分地加以利用。假如我们不从道德的角度去评价高启强，仅仅从人性的心理和阅读学习的角度去分析他，那么高启强开挂的一生啊，就是实事求是、一顶一的学习高手。总结，很多人看完《狂飙》评价这部剧的尺度为什么会这么大？现在的社会真的有这种情况吗？我只能说啊，太多人对社会阶层缺乏认知。艺术它来自于生活，而生活呢，可比电视剧残酷多了。就算剧组敢拍，这电视台呀，也未必敢播。你信不信？你能看到这部剧啊，已经是我们社会舆论开放的进步了。但是又有多少人看完剧之后啊，能从中吸取经验和教训，取其精华，去其糟粕呢？这才是我们看完这部剧最应该反思的。您觉得呢？关注大旗，风生水起。